哦妈呀，这么多水分呢，看到？火哥，哎啊，起床啊！哎呀，你看见你的脚都爆浆了是吗？啊！身上那个血这么多呀？你看一下，天哪天哪！对呀，还好你昨天用那个塑料袋包了一下，不然的话真的要搞到床上。这个废水，咦，哦妈呀，这么多水分呢，看到？姐妹们啊，就是这一款特别好用，它跟普通的不一样。给你们看一下配料表啊，它那种普通的贴上来是不会黑，也不会有这么多水分的。你看这个配料表全部都是植物，你看呢，没有乱七八糟的添加，非常的放心。它这个里面呢，每一包里面是2个，就是一只脚贴1贴。如果觉得自己呢，很臃肿的，可以一只脚贴2贴，就贴2天。这个3伏天大概坚持个20来天左右，就特别轻松。